我们飞家现在在多伦多。这一集是我1打2带孩子玩加拿大第一大城，总共6天5夜的行程，全程都坐大众运输来玩爆多伦多市区。第一天我们基本上在飞机上度过，第二天就是今天跟明天，我们会在市中心玩，后面2天就会待在瀑布城，之后回到市中心，然后隔天呢就飞回温哥华。既然这集都坐大众运输玩多伦多，那影片就从我们昨天晚上下飞机开始看起。我们现在在多伦多机场出关了，现在呢要坐火车还是电车去多伦多的市区。Single ride out of one way， 小朋友们就是免费的，所以大人就一个12块半。但是如果我是用 Presto 卡呢 ？How can I pay by Presto？ 我可不可以直接这样？我已经先买了 Presto 卡。但是他要我有一个实体的 Presto Card， 然后要我插，我根本没办法插啊。用 Presto Card 你是可以省3块钱买这个票，但不知道为什么我用 Presto App 它没有地方让我 scan， 可以让我付。好吧，没关系，我们就用正常的，我就正常的买吧。然后去 Union 这个就市中心的站，也就 Single Ride， 所以现在就是要付钱。哦，票出来了。UP Express 呢，就是连接机场到市中心的电车。哦，已经可以上车了，赶快上车。Thank you。哦，这里 OK。不要坐这好，那妈妈坐后面。等一下出发之后，大概坐半个小时就可以到市中心了。那因为时间晚了，所以我们等一下到市中心的时候，我们就会叫 Uber， 然后到旅馆。你们硬要跟我挤啊！我们的房间来看看我们这3天会住的长什么样。好了吗？瞧。哎，打开灯。So big。哦，好，一进来就是厨房啊，不错，基本的厨房，冰箱、微波炉，可以煮饭的地方，吐司机。咖啡机、洗碗机呀，哇塞，碗盘都有，锅碗瓢盆哦，这边没有，都有呢。一看到厨房就知道这里是很适合家庭来的，但基本上我不可能在这边做饭。摆好看的哦，你已经先跑到床上躺了。当时我订的时候没有2张床，等一下有人可以睡沙发。真是孝顺。来看外面的夜景，对面也是一堆的大楼啊，这一个大桌子。来看看厕所，一个洗手台，衣柜。哎，这里就很像家啊。厕所打开灯，马上就有一只，这什么蚊子？厕所是有浴缸的。照我们的习俗，冲一下马桶。我也不知道这个习俗是从哪里传来的，总之要冲一下马桶。有一个大电视在中间。我很喜欢 Marriott 他们的 Residence Inn， 就是除了有厨房，然后有餐桌可以吃饭之外，还有免费的早餐 buffet 可以吃。那我们整理一下，等一下就睡觉，明天见。早安，我们现在人在 CN Tower 的脚下，好高。那我们是明天才会要去这边玩，今天呢，我们就要先坐双层巴士来玩爆多伦多的市区。嗨，耶，出发！Coming up on your right hand side, we also do have the Rogers Center. So the Rogers Center. 换到最前面的位置。Thank you. Welcome. 来下车。我们来到了 St. Lawrence Market， 这里被评为世界最棒的美食市场，已经有超过200年的历史了。一瞬间让我有来到 Granville Island 的感觉啊。Try garlic chip, dry kiwi, it's pretty good. 然后我给了，马上被推销。我后面这一家就是 P-Meal Bacon Sandwich 的发源地，来吃吃看看跟我自己做的比有什么不一样。哦 ，Look at that， 这看起来好香哦。它这个肉是用里脊肉跟玉米粉裹着的，所以算是加拿大版的培根。来吃吃看哦。它的口感有点像蛋诶，煎蛋。我请他加了 Honey Mustard 的 sauce 在里面。你觉得普通？哦，这么不给情面，有那么难吃吗？我觉得挺好吃的。好啦，你这个素食主义，我觉得还不错啊，至少比我做的好吃。吃到最后有点咸，如果没有搭配面包吃的话，这个三明治的发源地，如果来到 St. Lawrence 的话，还是可以试吃一下。但是我是觉得它可能没有那么符华人的口味。面包烤的倒是挺不错吃的，蛮香的。
都有好多的乳制品哦，有卖一些海鲜的东西啊。这里好多试吃哦，这么多人排队，这个贝果应该是很好吃啊。大部分不是配影，这是真的肉啦。听说这一家也是来这边必吃的海鲜名店。我们买了一个龙虾堡，超满的。有啊，有贝果啊。这个比我们在 Grand Island 吃到那个龙虾堡，那个龙虾肉更多啊。你直接把整个贝果都给吃了，不酸吗？还可以加点柠檬啦。面包外面还烤得脆脆的啊，有这个花纹，还有配薯条啊。海鲜浓汤，里面也是料满满啊。This is good。它海鲜味很浓，它人虽然多，可是它上菜的速度还蛮快的。你要配饼干吗 The seafood flavor is like too strong。你不喜欢海鲜味太浓，但喜欢海鲜味的就很喜欢这一家。好，那我们吃饱喝足之后，继续搭双层巴士环绕多伦多。Vamos mais ver só machuca a gente. Não sei, obrigado. 3，这一次拿到了一个 headphone，OK 吗？还可以调音量。现在坐到下层来了，姐姐觉得太晒。我们来到 Casa Loma 了，好漂亮的城堡哦！这边还有人在造 wedding。这里曾经是加拿大的一个金融家的私人住宅，那当时用了300个人，花了将近3年的时间吧，在1914年建造完成。那现在成为了一个博物馆。Casa Loma 的名称在西班牙语的意思呢是山丘之家，占地总共有20万平方尺。你看这个天花板，这里的味道很清新哎。然后共有3层楼，这喷水池好漂亮哦。拥有98个房间，有个大型图书馆，还有个地下隧道。大家有看过 X-Men 吗？就是在这座城堡拍摄。这些电影都是有在这个 Casa Loma 拍过的。这里呢其实不算便宜，大人要大概45块，小朋友也要将近30块一个人。但是刚刚我们在那个双层巴士的时候，那边的员工说，如果跟他们直接买的话，就只需要36块。It's 40 at the door. 40 at the door. Yeah. If I buy from you, cheaper. $4, yes. 大人省4块钱，然后小朋友省2块钱，等于我省了6块钱，也是挺不错的。那这价钱虽然没有那么便宜，但是这城堡实在是太帅了，不得不来参观一下，希望是值得的。盖里面是可以用中文的介绍这个城堡的一些历史。宴客的一个餐厅，还可以排放一些推车。哇，这个前主人的读书的地方，左边的密道是往楼上2楼，右边的密道是往地下隧道。你们要去哪一个？好 ，Let's go。哦，有点窄哦。哦，下隧道了，有没有 creepy 的感觉？哦，这里被谁啊这样写？游客还是要有公德心，我们不要随随便便来个到此一游，好不好？城堡地下有餐厅，哇，收藏了多少酒？我们现在要进去地下隧道了。哈哈 ，Halloween 的时候，这边还是个鬼屋呢。这地下隧道也太酷了吧！觉得会有宝物在里面。这汤路也太长了吧！随着这个走道这样走，每一处它都会介绍多伦多不同的历史。这里如果10月 Halloween 在这办那种鬼屋的话，的确是有一种气氛在，用这些藤蔓，非常的有气氛。好有中世纪的感觉啊！临时现场，好窄的一个楼梯，来可以走吗？没有，这只是比较窄的楼梯啊。小朋友没有见过这种古代的城堡。我们加拿大城，怪不得我在楼下就听到那个加拿大国歌。哇，欲望城市的女主角，反低手，美国队长 Mike Tyson 啊 ，Jackie Chan。为什么这个城堡会有这种蜡像馆呢？城堡的马场看起来是挺高级的，而且这里面有一点味道。要上2楼 ，Let's go。皇家的浴室啊，比我们家的房间都还要大。这是放洗衣服的地方吗？客人住的地方，主人应该是有到过中国。清朝的东西，3楼就比较像是博物馆的感觉了。这是一个阁楼 ，Norman Tower。Is this the only exit? Yeah, one way up. One way up and one way down. 这个楼梯有点小，只能一次挤1个人啊。You guys OK？ 可以吗？你们2个回答一下。
哦，我们到楼上了，到顶楼了。哇，这上面看到的景还挺酷的啊。CN Tower 就在那边，那最明显。OK， 所以这个城堡，我觉得如果40块来这边，一个大人，喜欢历史的，我是觉得还蛮值得进来的。重点是那个地下通道探险的感觉。但是小孩子来的话，他可能会觉得有点无聊，因为他们不太懂这些东西。可能大一点，他们就会比较懂。好像快要下雨了。我们呢，现在回到 hotel 了，因为刚刚也开始突然下雨了，然后小朋友们其实有一点小小感冒的症状。那趁现在小朋友们在休息呢，我就现在来讲讲我们今天一整天坐双层巴士玩市区的感想。坐在2楼的时候啊，边吹风边听他们导览，在讲每一个景点的有趣的故事啊、有趣的历史，还有一些景点的介绍，其实还蛮舒服的。如果下雨的话，其实也不用担心，因为要么就是坐在1层可以遮雨，要么就是他们其实是有送雨衣的，其实很贴心啦。那他还会送耳机嘛？那如果你不是坐在导览旁边的话呢，全车的人其实也都可以听得到他的细心的解说。他是每15分钟左右来一班，不会要你等太久，算是还蛮频繁的。如果是绕整个它多伦多市区的路线，总共大约是2个小时。如果你不想下景点，你其实也是可以就坐在那个车上，好好的听导览，好好的看沿路的风景跟景色，2个小时也算是一种娱乐的活动之一吧。对于没有车的游客来说，这类的接驳服务真的是挺方便的，很适合不那么喜欢走路，但是却想要看整个城市景色的一些游客。小孩子也觉得新奇啊，这样东看看西看看，也不会吵着说为什么要一直走路。多伦多就有16个景点的停靠站，像是我们去的 St. Lawrence Market， 还有 Casa Loma 之外呢，还有 CN Tower， 全北美最大的美术馆等等。当然也有这边的唐人街跟 Hockey 的名人堂。不只是多伦多，全球一些主要城市呢，也都有这个双层巴士的踪迹，像是柏林、伦敦、哥本哈根、伊斯坦堡等等，然后还有越南跟泰国。如果你们正要规划下一个城市的旅行，然后也要像我们一样，就是轻松又方便的，就是玩个城市1日游的话，可以在网络上预定。它是有分1日票跟2日票的选项。要搭乘的时候，就可以去任何的定点站，把手机拿出来秀那个票给工作人员扫描一下，就能开开心心的坐上车了。那我也会把这些资讯呢都放在底下的资讯栏。那如果大家喜欢我的影片的话呢，可以用我专属的连结来预定，我也会得到一点分润。这些收入呢，就可以让我做更多的影片来回馈给大家。所以这里就先感谢大家的支持咯。各位早安，我们今天还是要当一个称职的游客，今天要上多伦多的大地标 CN Tower 啦！我们是买 CN Tower 加水族馆的 See the Sky 套票，会比单个买的便宜。那要事先在网络上先买好，然后到现场的时候就可以用手机扫码给他们，就可以进去了。那我们现在就先去 CN Tower， 然后晚一点才会去水族馆。Let's go！我们上来了。Is all of this Toronto? 对啊。Like this whole landscape? All of the buildings are close to us. It looks like in the small city. 哇，这个海景。要吃东西上面还是有的。Go！ 再来一次。This one is nice. 不照了，逛完这个就不用走了。这上面就这样绕一圈，好像也没其他可以看了，就是看这个景。当然看这个多伦多整个市区的景，360度环绕，其实还是挺震撼的。这上面还收藏了一个时空胶囊啊，以前的加拿大总理在1976年的时候，就是快50年前的时候所制作的一个时空胶囊。那里面有放什么呢？以前多伦多的报纸、省长亲笔手信、小学生写的信、铁路的照片、制造 CN Tower 的一些蓝图。2076年的时候打开，那个时候地球不知道变怎么样了。你一直在 photo bomb， 这下面还有阿力倒下，不是要翘屁股啦，这个好像在做 plank。我来 CN Tower 还要运动，直接就踩在高空啊，所以楼下还是有一些东西的啦。我们从 CN Tower 出来了，然后现在呢就要去水族馆，它就在 CN Tower 的旁边，是全北美最大的室内水族馆。这鱼好奇怪，
它嘴巴怎么那么大？哇塞，这只鱼好大，比你的脸还要大，你看。Oh my god, look at that one! 都是冬鸟就死了。Oh no！ 终于被吃了，我的天，可怜。这里还有传输带啊。Look, there's small fishies. Look up. 这两只在干嘛？好奇妙，在哪去？哇塞，这是多少人啊？里面还有一个小小游乐场。That one's a baby. baby， 这里可以摸哦。哦 Oh, they're so soft. 他不让我们摸啦。他们都挺聪明的，不想过来被摸。Oh my god, it's so soft. I like it. 他没有来啊。妹妹一直摸不到。Touch it, can you touch it? No, still no. Okay, how about you come over here? You come to my place. Touch it. Yeah. Did you touch it? So soft. Yeah. 好，我们现在要搭车呢，去码头，要坐船去中央岛，就是市中心这边的离岛。我们就真的很游客，现在到处在找路啊。我们现在已经到码头了，要去前面坐船了，买到票了。坐这个船花了17块，一个大人2个小孩。上船的人超多的。OK， 我们下船了，现在来到中央岛了。这边有一个适合亲子的一个游乐场，像是有那个摩天轮啊、旋转咖啡杯，都是那种非常刺激的云霄飞车那种设施。只是因为我们现在来的时间是已经下午了，那也玩不了多久，所以我们就没有打算去那个游乐场，就在这个岛上走走看看就好了。There's CN Tower behind you. 加拿大的经典小吃的餐车啊，来吃河狸尾巴。之前我做加拿大经典食物的时候，一直都没有买到 Beaver Tail， 这次在多伦多可以来吃给大家看。还有这些不同的口味啦，我们点了2个口味的，先给小朋友啊 ，OK， 包着吃可以吗？手超脏的。给小朋友们点的这个是 Cocoa and Vanilla， 就是巧克力跟香草的口味。Oreo cookies. 哦 ，Oreo cookies 被纠正。我点了这个叫 Avalanche， 说什么有 cheesecake 的，有花生有焦糖口味，外皮好脆哦，好吃吗？Oreo cookie 的好吃，它为什么要叫 Beaver Tail？ 就因为长得很像河狸的尾巴。这是来加拿大必吃的一种小吃，不过它给的糖浆有点多，所以还蛮甜的。这个岛真的是很舒服。我们刚刚做的是这个 tram tour， 它是绕整个岛，除了这个 Center Island 之外，它还绕了东边跟西边，总共3个岛，这样绕一圈，基本上就是一种懒人路线。沿途呢，他就跟我们介绍各种不同的景色，会停下来让我们拍照。这个岛上面是不允许汽车的，就是只能像它那种 golf cart 才能够运作，或者是脚踏车。所以岛上的空气其实是很好的，而且岛上居然还有住人，有小学，但是却没有中学。岛的学生如果要上中学的话，他们还得要每天坐船回到多伦多市区去上，没有 hotel， 然后这边的居民也不被允许用 Airbnb， 所以如果要来这边玩，那基本上一天玩完就得要坐船回去，你是不能在这边过夜的。想要在这边多玩一点的话，最好就是早一点来。手脏。这边还有一个免费的农场可以看，小农场的动物都可以接近。Careful with horn. 是牛吧？怎么会长出一个风？好特别啊！我们现在要坐船回去多伦多市区了，那就趁现在来跟大家好好的讲讲我们这一次在多伦多搭乘的大众运输 TTC。多伦多的 TTC 呢，就有包含公车、地铁跟街车。单程票价成人是3块3毛5，小孩12岁以下免费。用信用卡或者是 Presto 付费的话，2个小时以内转到不同的线都是免费的。Presto 卡就是类似台湾的悠游卡或者是香港的八达通卡，除了付 TTC 的票可以省个5 cents
之外，5 cent 也是不无小补啊。我们第一天晚上抵达机场，乘坐 UP Express 用 Presto 支付的话，可以省个3块。还记得我当初有出现一些问题吗？因为要办 Presto 的实体卡的话是要付个4块钱的，所以我就想说，我事先下载了 Presto 的 App， 办它虚拟的 Presto 卡，也预先储存好金额。结果当时发现购票机器没有一个能够让我感应 Presto App 的地方，就变成得要用信用卡再全额支付。那后来我们下车的时候，就发现他们进站的地方有个可以感应 Presto 的机器，我当时应该是错过了这个机器，就没有省到那3块钱。这个 App 啊，它酷的地方在于，像我是用 iPhone 嘛，把卡设置在 Apple Wallet 里面，启动它的 Express Mode， 要搭乘的时候就可以直接用手机去感应付钱，不需要密码，也不需要脸部辨识来解锁，是不是很方便？哦，妹妹已经累了，想要睡觉是不是？OK， 我们要回 hotel 了。哦，人超多的。Hold on to the rail。哇哦，多伦多这边都没有人让小孩，算是见识到了。好，我们现在在市中心的 Union Station， 这里算是多伦多的中心站。那我们要从这里呢搭车到 Niagara Falls。我们是赶早上9点10分的班车，所以我们先到车上呢，我再跟大家解释交通的细节。他的手是不是躺着要提行李？他们这个 Union Station 还挺大的，刚刚我们找了一阵子才找到Go Train 的地方。它的月台不是一开始你买票的时候就会知道，你得要就是看它的屏幕上面秀出来，才会当场知道你是要去哪一个月台。所以现在就在等。OK， 我们的火车到了，没有放行李的地方啊，只能这样放啊。看看这 Go Train 里面有什么。它2楼其实也长一样。去Niagara Falls 要2个小时，所以我就趁现在跟大家解释一下。一样，我是在网络上事先买了套票，是2天的 Go Train Travel Package， 有包含火车来回以及Niagara Falls 那边的 WeGo Bus 2日的无限乘坐券，大人37块，小孩子是1个人8块钱。那我们到了瀑布区之后呢，还要转乘他们的 WeGo Bus 到我们的旅馆，之后要回去的时候也会是要坐同样的 WeGo Bus， 所以买这个套票呢就会比较划算。我们抵达 Niagara Falls 了，那我们现在要去坐 WeGo， 就是这边随上随下的观光巴士，它连接这边的景区还有各个旅馆。这就是我们的 WeGo Bus， 要上车了。满车啊！ OK， 我们刚刚在 Welcome Center 拿到了我们 WeGo 的 Bus 卡，那现在我们就要搭车去我们的 hotel 啦，在这边搭。We don't need to scan. Nope, you can show me. Okay. You're all good. 靠近。好，打扰了。抵达旅馆，稍微休息一下，我们就出发，要前往尼亚加拉瀑布了。这样从我们的旅馆，我们要去瀑布那边，有不同的方式，可以坐 WeGo 啊，可以走路过去。那我们等一下呢，要去坐一个斜坡电车，直接下去那个瀑布区。因为这个斜坡电车也是包含在当初买的那个2日的travel package 里面，不用白不用啊！看到这个标志就知道我们的斜坡电车就在这里坐。3张换到的票 ，Thank you， 来坐了，坐上来啦！是的哦。要下去了。1分钟就下来了。带着2姐妹抵达下面的瀑布后，除了被眼前大自然的威力给震慑臣服之外，我们也坐船靠近尼亚加拉最知名的马蹄瀑布，享受了一场视觉与感官全开的师生之旅。晚餐，我们来到一家满满丛林主题的亲子餐厅，里面充满着沉浸感的装潢及仿佛置身热带雨林的声光特效，吸睛的程度可以说是整个瀑布城的亮点餐厅之一。又打雷了。This place is cool. 晚上我们就在娱乐街找些乐子，消化一下吃得饱饱的胃。Oh my goodness! 啦啦啦！这个尼亚加拉瀑布园区可以体验的东西真的很多，想要看我们完整的瀑布城之旅，我会放在下一集影片与大家分享，请大家不要错过哦。
接着隔天，我们就搭乘火车回到多伦多市中心了。好，我们现在到多伦多市中心了。那现在呢，要坐地铁到我们的 hotel。Next station is Dundas Station. 这是一家全多伦多唯一的亲子饭店，里面的儿童友善设施让两姐妹玩到舍不得走。完整的开箱过程，我也会在下一集影片分享给大家看。哦，有几个台湾人来。隔天我们就再次坐 TTC 地铁，准备去搭 UP Express 到机场，与多伦多说拜拜喽。还记得我第一天抵达多伦多的时候，找不到可以踏 Presto 的机器吗？就是这个啊，这次应该可以了。没错 ，Let's go 。我们要回温哥华了。你们最喜欢多伦多的哪里？ It's area. 去的景点，你最喜欢哪一个？那个瀑布那边呢？狮身之旅。你不喜欢被狮？ Aquarium. See and now we're gonna sleep there. 你们想家了吗？ Yes. 这次带2个女儿从西岸飞到东岸，在加拿大最大城市徒步穿梭于各类交通工具，经历各种的赶车、各种的行李搬运，也一起经历迷路、找路和东西遗失的各种 NG。旅行能够帮助我们开拓视野，所以我常常鼓励两姐妹尝试新的东西，适应新的环境，因为我相信人要离开舒适圈才能持续成长。所以就算1打2，又要拍摄影片，我也不觉得累，因为我们在陌生的城市陪伴着彼此，学习解决问题，每天制造回忆，相信这段过程会成为他们茁壮成长的养分，一切都会是值得的。好，所以我们等一下就要飞回温哥华，结束我们多伦多的大众运输之旅。旁边有人离开了，你们俩可以这边走。那也希望这一集有提供有用的资讯给大家，不管是到多伦多还是温哥华玩，都能够好好享受这个国家带给你的快乐和回忆。我们下期见喽，拜拜。Bye.